新闻的热点，财经的视点，这里是中国财经报道。今天是2019年6月6号，现在是上午10点，我是严小宁，一起来看本时段的财经要闻。国家主席习近平5号乘专机抵达莫斯科，开始对俄罗斯联邦进行国事访问。访问期间，习近平还将赴圣彼得堡出席第23届圣彼得堡国际经济论坛。2019年是中俄建交70周年，为巩固和进一步发展战略协作伙伴关系，中俄双方都力图通过努力进一步发展对两国关系具有压舱石作用的经贸关系，使双边经贸关系向更大规模、更深层次的更高水平迈进。而在过去的2018年，成为了中俄经贸合作名副其实的成果年。这一年，中俄贸易跨越了1000亿美元大关，达到了中俄两国长期期待的目标。据中国海关统计，2018年中俄贸易额创历史新高，达到1070.6亿美元，同比增长27.1%。其中，中国对俄出口479.8亿美元，同比增长12%；中国自俄进口590.8亿美元，同比增长42.7%。如果用总量上来看，没那么大，只有这个中美贸易的这个大概1/6多一些。但是呢，这个俄罗斯的这个经济总量只有美国的12%，如果用相对量来看的话，实际上已经密切了一倍了，比中美，所以说这个是一个了不起的成就。不仅总量创下新高，中俄经贸关系在质量上有所改进，贸易结构有所优化，尤其是在一些战略性大项目，例如在能源、核、航天、跨境基础设施领域，以及北极开发、数字经济等新兴领域的合作也取得进展。在北极的这个亚马尔天然气这个液化天然气项目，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合作方向。而这个合作方向实际上正在带动呢，要产业合作。因为亚马尔这个项目现在据测算呢，投资和这个带动比例大概是1:5，就是我们投资如果80亿美元，可以带动上下游产业达到400亿美元。未来中俄这个合作呢，它不应该是单纯的这个买卖产品的合作，是应该是产业的合作。近日，国务院国资委印发了《国务院国资委授权放权清单2019年版》，包含35项授权放权事项，对央企所属企业的混改方案审批、企业负责人的任命、职业经理人薪酬市场化等热点领域实施放权，由央企自主决定。记者注意到，清单的第一条就事关备受关注的混合所有制改革，不处于关键领域的中央企业可以审批所属企业的混合所有制改革方案。专家表示，今年4月的格力集团混改若按此清单执行，则不再需经地方国资委审批。过去啊，这试点嘛，要经过呢国资委的批准，它链条就长了，所以它时间节奏上的把握啊，恐怕都受影响。现在呢，就是规定呢，由企业啦来这个决定对改革的节奏和效益的把握，那还是呢起一个有益的推动作用。此外，清单在企业负责人薪酬管理、中长期激励等方面都赋予央企更多自主权。这个是很大的进步的。过去啊都是任命制，那薪酬多少由上面决定，容易导致什么呢？这个人才流失，参考市场的薪酬，他就不需要出去了，不需要跳槽到民企外企去了。今后，国资委将实现从管企业向管资本转变，并将定期评估授权放权的执行情况和实施效果，动态调整授权事项和授权范围。国资监管部门履行的只是一个出资人职能股东角色，要让最基本的企业单位，然后来实现这个市场主体地位。这两天呢，我国多个部门发布了赴美安全提醒以及赴美留学预警。那么目前赴美留学和旅游的市场情况究竟如何？首先我们一起来了解上海的情况。记者电话采访了多家上海的留学中介机构，多位负责办理赴美留学签证的工作人员介绍，这段时间的拒签率确实高了，赴美学生需要做好各项准备。是按照现在的情况来看，是肯定是增多了，拒签的风险变大了。工作人员也表示，赴美留学人员在签证时一定要注意材料是否齐全。在上海最大的民营旅行社春秋旅游的门店，几位前来办理出国旅游的居民告诉记者，考虑到外交部和文化旅游部的赴美安全提示，他们都不去美国了。美国不去，本来是打算去了，现在不想去了。
而根据春秋旅游提供的数据，今年一月至五月，我国赴美游客较去年同期相比确实出现了下降。因为这个赴美的签证呢，手续应该说是比较比往年更繁琐，提供的资料也更多，然后预约的周期呢也更长，拒签率也高了。周卫红告诉记者，从四号下午开始，旅行社已经陆续接到了客人要求改变行程的申请，包括已经交了定金，正在准备申请签证的这样一些客人，就还没有出行的，就打电话来说这个能不能退单，能不能这个推迟出行。部分游客如果要退单的话，或者是往后这个推迟出行日期的话，那么我们会和游客协商。再来看北京的情况，记者了解到呢，由于赴美签证的资料复杂了许多，很多北京的游客已经取消了此前的行程。业内人士就预计说，下半年旅行社的赴美旅游业务将会受到影响。记者来到位于北京市的一家旅行社门店，工作人员告诉记者，美国政府签证政策不断收紧，近日开始要求美国签证申请人提供社交媒体账号信息，微博、优酷、豆瓣、QQ 等社交账号都包含在内，这使得赴美游客产生抵触心理，部分游客取消赴美计划。因为现在客人办理签证比较困难，所以一个团会面临着不能成团被取消的可能，所以比较之前发团的频数来说，就整体的来说就比较少了。的确是现在遇到审查的客人或者是直接拒签的客人比较之前来说就比较频繁，所以我们建议客人推后申请办理签证，或者是申请就是退后出行。业内人士表示，近期发布的旅游预警提到了赴美旅游存在的安全隐患，这将影响游客对旅游目的地的选择，预计下半年赴美旅游业务将受到影响。游客对安全的这种诉求呢，是所有旅行里边的最最重要的一个因素，所以其实我们其实对下半年整体的一个情况还是不是太乐观的。今天，南宁地铁三号线开通了试运营，这是我国首个海绵车辆段。对于海绵城市建设的应用呢，以及同类工程项目的施工，有着积极的借鉴意义。我现在在南宁地铁三号线新墟车辆段，那这里呢也是我国首个海绵车辆段的基地。那这个基地呢，占地大概是491亩，全长呢1.24公里。那这个地方我们也可以看到，一远望过去啊，环境非常的好，有绿树，然后有湖泊，还有这个草地，还有鲜花。现在咱们这个地铁三号线的这个紫霞仙子在缓缓地驶过来，这里就是它漂亮的家了。据介绍，这里是海绵城市的新一代雨虹管理概念打造而来，整个车辆段就像海绵一样，可以渗透秩序收集项目场地内的雨水，从而保证地铁的安全运行。遇到小雨时，可以储存径流的雨水，控制外排水量，补充景观用水需求。暴雨时则发挥调节功能，削减峰值流量，保障车辆段不受内涝影响。整个湿地公园做了两个，这里做了一口，那头做了一个，它起的一个作用是咱们的为了保证咱们的一个水体的一个质量，是吧？但咱们这个下雨下的少的时候，旱季的时候，是吧？水体时间长了可能会发臭，可能会产生一些腐变的一些情况。那么我们通过这么一个微生态处理系统，把水抽上来过滤，是吧？然后再给它流下去，形成这么一个循环。然后别的办公区域有些水，是吧？我们是通过雨水收集系统储存起来，是吧？给它处理完之后，是吧？灌溉使用的。估算了的，咱们一年能够节约将近2万吨的水。谢碧辉告诉记者，在不破坏景观设计的前提下进行海绵化设计是经过精心设计的，通过增加透水铺装、下凹式绿地、雨水花园、植草沟及利用景观水体作为湿塘，雨水收集回用来渗透秩序收集项目场地内的雨水，达到雨水净流量控制率要求。整个车辆段除了轨道、站房等建筑，项目其他绿化区域全都是海绵体。本月一号，日本全日空航空公司的一架波音787航班在飞行过程当中一度出现了险情。日本国土交通省五号宣布将对此重大安全问题展开调查。据日本媒体援引国土交通省和全日空方面的消息，当地时间一号下午2点左右，
自美国圣何塞飞往日本东京成田机场的全日空171航班在高空飞行时，舱压突然开始慢慢下降。该航班宣布出现紧急事态的同时，驾驶员在不到十分钟内将客机的飞行高度由13000米骤降至3000米。而由于客舱内并未出现压力急剧下降的情况，氧气面罩并没有被弹出。大约一个小时后，该航班在成田机场着陆，机上163人无人受伤。日本国土交通省认定这一问题是可能导致事故的重大安全问题，并于5号派出运输安全委员会航空事故调查人员前往成田机场展开调查。当地时间6月3号，由于在巴西马托格罗索州发现了疯牛病病例，巴西农业部宣布暂停向中国出口牛肉。中国是巴西牛肉的主要进口国，今年的前4个月呢，巴西是一共向中国出口了总额为4.42亿美元的牛肉，占到了巴西同期牛肉出口总额的26%。巴西农业部就表示，目前并没有实施针对牛肉出口的整体性禁令。此次暂停向中国出口牛肉的决定是基于2015年两国政府达成的一项协议。法新社的报道指出，巴西本次发现的疯牛病病例只是一个孤立且非典型事件，世界动物卫生组织对巴西畜牧业的整体疫情风险评估仍保持不变。2019年全国统一高考将于明天开考。根据教育部的消息呢，今年参加高考的考生人数为1031万人，比去年增加了56万人。这是继2009年1020万人之后，高考报名人数第二次突破千万。教育部统计数据显示，2018年全国的高考总体录取率达到了81.13%。目前呢，中国已经建成了世界上规模最大的高等教育体系，正在从高等教育大。